快乐丸，试一下。嗯，这是迷幻药，我哥哥说吃了会乱性的。哎，傻瓜，吃了这个东西啊，不但无忧无虑，还会使你很快活呢。嗯，快活到你呀、啊，你想飞呢？啊，马上就飞起来了。如果你不相信呢，你试试看。嗯，来，你为什么要逼我吃这些东西？因为我喜欢你。嗯，哼，别胡说了，你的那个BB针呢？你真傻，碧碧真呢？他是追求我的嘛？你想，我怎么会这么笨呢？认识像你这么一个青春、这么美丽、那么高贵的小姐，我都不要啊！我去爱一个300多磅的肥猪。嗯，嗯，康妮，嗯，我爱你。Come here.